许公子。真是个奇怪人。我们再喝一杯。算了算了算了。巧儿姑娘，我来还钥匙。来了。巧儿，钥匙还给你，谢谢。不客气。那我就先回去了。好，你先忙。走了，还看？就在这儿坐一会儿吧，实在是没有办法看到胡大人和徐老太那么没羞没臊。想想就让人觉得头皮发麻。你说的太对了，甜甜，刚刚你不看到了吗？胡正义这个老头子一把年纪了，在里面谈情说爱，羞不羞？唉，李建兴，我看方才巧儿收钥匙的时候，他对你十分照顾，看来建兴兄自有家人关怀。怎么，曾大人是羡慕我有人关怀？好，不过话说回来，有人关怀固然是好，倒不像曾兄这般无牵无挂，好像也是一种逍遥自在，对吧？他说我没人要。哎呀，你这么高的个子，还跟一个小女孩在那告状，好手！建兴大哥，你可真是魅力不同凡响啊！才认识巧儿姑娘几天啊，就连喜好什么都让人家知道了。干脆好事成双，你俩一块拜堂成亲算了。还桂花糕、绿豆糕爱不爱吃？是啊，李建兴，我看那巧儿也是风韵犹存啊，不如你去和她共度良宵，让我和甜甜在这欣赏余景。哎，曾大傻子，你那点小心思以为我看不出来了？还风韵犹存？你那退化的猪脑能不能动脑子想想？瞅你会不会？确实是上吊而死，而且这里就是第一案发现场。怎么说？根据死者脖颈上的勒痕方向可以看得出来，他不是被人勒死的，而且地上有秽物，这是上吊而死的人会出现的失禁情况。哎，你们快闪开！啊，这究竟怎么了？没了！哎呀，怎么都没了？我的那些法器呢？符咒呢？还有那幅画去哪儿了？许公子，这不会也是你所为吧？你这逆子！徐老夫人呐，这可实在怪不得贫道了。这新娘子分明是云音夫人的鬼魂引诱来自尽的。还有个疑点，如果柳氏是自己走过来自杀，那她的足衣为什么这么干净？所以，凶手是将失去意识的柳氏背到了这个案发现场，然后再吊到了这个房梁之上。各位，报官吧。不可！这是我们家跟柳氏父亲签订的合议。柳氏父亲自愿把女儿卖给我们，协议书里写的明明白白的。如果新娘在新婚3天内死亡，
无论出于何种原因，都不得报官。可你这也太……来，既然是许家的家事，我们这些外人就不要插手了。可话虽如此，我们身为徐府的贵客，又碰上了这样的事情，还是问清楚为好。今天晚上，所有人都在现场，可唯独道长你不在。可否告知在下道长当时身在何处啊？我，哎呀，这还用问吗？我一直在自己的房中歇息啊。今日白天能去参加婚礼，已经是给徐老夫人最大的尊重了。至于那晚宴嘛，贫道心有不忿，自是任何山珍海味也无从下咽。那道长可否回答我，是否有人证可以证明您当时确实在房间之中？这公子所言何意啊？贫道已经说过了，贫道一直在自己的房中歇息，自然无旁人作证了。那么如此说来，道长所说的话就无从考证了。不，我大师，老身可是花了大价钱请你来做事，可现在还是死了人了。徐老夫人呐，若不是令公子如此这般，那冤魂怎会出来害人呢？你有什么证据证明是云音的鬼魂害人？这还……云音就算变成了鬼，也是好鬼。什么？好鬼？好，公子大可以继续这么想。归根结底啊，也不是贫道断子绝孙。老夫人，可另请高明，贫道即刻启程，从此后再也不会问徐府的任何事务。大师，大师，冤孽呀，冤孽呀！没事，你们聊，就当我不存在。你在洞房里服侍柳氏的时候，她有什么奇怪的地方吗？奇怪的地方，我们家公子一直神神叨叨的，新娘被吓到了。相公他一直都这样吗？有一些忘不掉云音夫人。夫人，您别怕，我酒吃多了，有些发了。那奴婢帮您卸掉钗环。走吧。公子离开后，他看起来心情也不太好。巧儿姑娘，我来还钥匙。好的，我马上来。夫人，来来姑娘过来还钥匙，我先去拿。去吧。巧儿，钥匙还给你，谢谢啊。不客气。那我就先回去了。好，你先忙。走了，还看？夫人，那奴婢先扶您去休息。走吧。帮他洗漱完，他就要睡了，而且还穿着婚服。夫人，那您先休息，我先下去了。去吧。之后我去了厨房，想到新娘一整天没吃东西，怪可怜的，就想送些吃的过去。真是麻烦巧儿姐了。这有什么麻烦的？以后有需要帮忙的地方，还可以来找我。行，那。
我陪来来去还钥匙，见到了许七言进入了前厅。等我们还完钥匙回来，发现他还在前厅，所以并没有作案的时间。行了，天色也不早了，你也怪累的，早点回去休息吧。好，那我就先走了，公子有事再唤我。你干嘛？天都快亮了，你还在这儿？怎么，是打算后出一间房吗？时候不早了，我也该回去休息了。告辞。告辞。吓我一跳！堂堂大理寺卿，干这种偷偷摸摸的事儿，你不也是一样吗？查到什么没有？待我谈谈。没有秽物的味道，那种味道，即便房间被打扫过了，以我的鼻子也是能够闻出来的。不大可能是在这个房子里吊死之后，再移到戏台上的。你就没闻出别的什么味道来？都是这个房子里本该有的味道，没什么特别的地方。出去看看。这婚房离戏台倒是不远。按理说，柳氏自杀一定会自备凳子。不过，这是旧凳子，也不太像是婚房里的东西。婚房里只有带靠背的椅子，不方便挪动，也不方便用来上吊。据巧儿所说，新娘应该没有离开过婚房。那这只凳子，会不会是凶手
为了伪造自杀现场而从别的地方搬过来的。前2天啊，新娘死在西大海里，可吓人了。这2天都没睡好觉。我也是，在想要不要离府了，天天做噩梦。2位姐姐，忙着呢。来坐。好。这个弟弟打听点事儿呗。像这种凳子，在咱们府上多吗？这样的凳子在府上一模一样的有很多，谁都有可能搬出来坐会儿晒晒太阳。那昨天晚上在这个厨房里头，一共几个人呢？昨晚就我、真儿、莲儿、掌勺的他们都回去休息了。那中间有没有什么人过来帮忙？昨晚大家都忙得很，活比较多，我没太注意。对了，巧儿姐来过。对了，你不说我都忘了，人家巧儿可是老夫人眼前的红人。昨天太阳打西边出来了，跑到后厨我们这种粗人待的地方帮忙。巧儿姐是好心，好心？她心里想的什么我们还不知道啊？人家可是过好日子的人，心高着呢。平时不是贴着老夫人，就是贴着气颜公子，说不准就是他想上位才杀的人。你别胡说。真儿，你一个粗使丫鬟怎么还帮着他说话呢？真以为傍上他就能攀上高枝了？我没有。2位姐姐，别吵了，没必要。喝茶。那这个巧儿帮工了多久之后再回去的？当时大厨做了一道羊肉锁饼，大概只有2刻钟吧。之后我就和他一起回的婚房。我可以作证，巧儿姐什么都没有做过。那你和他回婚房的时候有带凳子吗？我们当时都端着菜，而且看见尸体的时候，那个凳子就已经在新娘脚下了。喝茶。如果按他所说，巧儿在厨房里待了2刻钟，那就意味着我和甜甜送完钥匙之后，巧儿在婚房里待了不到半刻钟的时间就进了厨房。这么短的时间不够他行完凶，再将尸体运到西台。如果新娘在新婚3天内死亡，无论出于何种原因，都不得报官。凶手必然就在这7人之中，到底会是谁？这边房梁居然没有灰尘，栀子花香，是婚房里的胭脂味道。新娘明明是在房梁下吊死，胭脂味怎么会留在房梁上？难道她还爬上过房梁不成？看来是凶手将昏迷的新娘脖子上套上绳子，平放在房梁上。新娘稍有翻身，就会失去平衡，滚下房梁，形成上吊的效果。这就对了，这就像一个定时的杀人装置。这么做就是为了让自己有不在场的证明，也不对啊。这么高的房梁，凶手是怎么将昏迷的新娘给运上来的？除非他会功夫。不见得，用梯子不就行了吗？你怎么到处乱窜？你不也总是上蹿下跳的吗？
你看来对这里也很熟悉嘛。彼此彼此，搭把手。扶着点啊！凶手是踩着梯子上的房梁。虽然柳氏身材娇小，但一个女人也很难把她抱起来。徐老太太肯定抱不动，府里的丫鬟们也都很勉强啊。许倩和管家一直在前庭，厨师一直在厨房，他们也没有时间作案。那最大的嫌疑人就是那个逍遥子。昨晚他全程不在席上。要说动机，那也有，因为只有不停的死人，他才会不停的赚到钱。所以，他客居灵州，一直围着徐府转悠。我现在就去好好会会那个逍遥子。杀人了！杀人了！哎，快把梯子烧了！快，走。尸体上有余温，应该是刚死不久。可发现什么端倪？我已搜查过四周，并未发现有可疑的人。连大师都死了，这冤魂也太厉害了吧！住口，还不退下！连大师都死了，难道这府上真的是有冤魂在作祟吗？夫人莫急，明日我去找一位更厉害的道长前来做法。哎，胡来了呢？我也没看到。怎么回事？又死人了？大晚上的，你怎么跟他在一块儿？我方才迷路了，多亏了许公子，我才找到回来的路。甜甜，你，添什么乱？来呀！死者颅骨断裂，生前应该遭受过强烈的撞击，是被人打死的。这么看来，冤魂索命只是个幌子，真正的凶手就在这个院子里。徐府过往所有案子的卷宗都在这里了吗？是的，大人。我今日以大理寺的身份去官府，把所有的案件全部调过来了。在这些过往案件中，有投河自尽的，这是被火烧死的；还有被利器所杀的，有在花园惨死的。这些死法各不相同，会不会真的只是自杀？何以见得？如果真的是被某个人所杀，应该不会反复变换作案手法才是。那也未必，之前也有过会不断变换杀人手段的连环杀手。这几起案件，死者死法虽有不同，但他们都是贫苦人家的女儿。许七言的新娘也都年轻貌美，而且从画像上来看，这几位都跟他有点相似之处。这不是很正常吗？许七言喜欢云烟，所以后来找的都是代替品。凶手又与老许家有断子绝孙之仇，所以他取一个杀一个。哦，对了，大人，今日我去官府领相关卷宗时，被一个书生拦住，他说有重要职务要交付于我等，
我已与他约定，于今日未时在书信摊会面。如今时辰已近，我们不如赶紧出发吧。备马。姑娘慢走。谢公子。那几天膏药这位是大理寺卿胡大人，好差不多了。见过几位官人。关于徐府的事情，在下有几个疑点，想向各位汇报。什么疑点？灵州盛传，徐府对第一任夫人很好，但坊间传闻似乎并不准确。此话怎讲？几年前，那云音夫人还在世时，曾找我帮忙代写书信。写的什么内容？具体内容我记不清了，只知道是写给一个小辈，信里都是一些嘘寒问暖、报平安的话，没有什么见不得人的地方。没什么见不得人的，你拦我干嘛？他的怀疑也许是对的。云音的书信里明明都是些寻常的内容，她完全可以找自己的丈夫代写，但她却没有，而是跑到街上找一个书信先生来写。这证明云音和许七燕的关系并没有传说中的那么好啊！不愧是关老爷，一语中的，正是此理。可这又与你有何关联？你是与徐府有仇，还是说你要讨一份通报的赏钱？以后别喝了酒，老往那徐府旁边领路啊！我也是受城中街坊的那是李作将军府，那一家人死的老惨了，你知道吧？那现在驱鬼的道士都死他家了。这许家人他也奇怪啊，鬼宅都敢买，哼，真是晦气。咱不聊这些，咱快回家。可以，走。当年发生的那起灭门案，还是历历在目，邻里乡亲全都知道，甚是恐怖。走着，这次你省了啊，没问题。那府上发生了太多事了，闹得是人心惶惶，总希望能早日有个说法。可这到底是风水不好啊，还是背后有恶人在作祟啊？云音夫人喜欢玫瑰，齐延公子就为她修建了这个花园。云音夫人喜欢唱戏，齐延公子就为她修建了这戏台。哦，还有这个妙音斋，也是因为她才叫妙音斋的。那巧了，云音是怎么死的？我来府里的时候，她已经过世很长时间了。虽然外面的人都说她是冤魂害的，但府里的老人都说好像是病死的。那知道是什么病吗？好像是肺病。肺病。那云音过世多久之后，许七燕才开始娶妻的？差不多过了个3、4年吧。3、4年，好像也不算太过久。据说云音夫人刚去世的时候，她心里难受，整日沉迷于制作纸人。后来有一天，不知道为什么，她把所有的纸人都烧毁了，只留下了一具与云音夫人最相似的，留在这个妙音斋里，日日与那纸人对望。柳氏的葬礼定在哪天？公子，你有所不知，老夫人发话了，柳氏的葬礼一切从简，今晚就要下葬。天黑借道，死者为大。阴人上路，阳人回避。天黑借道，死者为大。阴人上路，阳人回避。你怎么搞的？棺材坏了，你赔得起吗？我哪知道，天这么黑。没事儿，关上就行了。
啊！滚啊！大人，尸体找着了吗？找不到也找不了。现在灵州的捕快都忙不过来了。忙不过来？不是为什么呀？哎呀，你嚷嚷什么呀？灵州近郊刚平息了一场山匪作乱，官府全都去大力搜捕余寇了。那也不能把我们的案子晾在这儿吧？就是。对他们来说，这就是一个小小的新娘尸体失窃案，办成了也没什么奖赏。那边可是上了通缉令的要犯，抓到了是有重赏的。这帮见钱眼开的废物，太过分了。那棺材呢？你们看到了没有？我们去看了那口棺材，棺材里没有尸体，也没有撬动钉子的痕迹。这说明，肯定是在封棺前就被调了包。所以，柳氏的尸体应该还在徐府。这样，我们分头行动，分开来找，晚上去我房间会合。等等，怎么了？我们糊里糊涂，配合一下。许公子，这下雨天，你为何不在屋里休息，反而跑到这儿来浇花啊？这花是水命，水浇的越多，生得越好。这是云英刚才告诉我的。敢问许公子，先前的几位夫人都是怎么过世的？是云英，是云英杀了的。可云英夫人已经过世那么长时间了。你不懂，我和云英心意相通，她还在这儿，只是不想让你看见她。也有道理，毕竟那晚我也确实在戏台见到过一个人影，对吧？你也看见了，只有你亲眼看见，你才知道我没有骗人。云英她舍不得我，一如我放不下她。好痴情的男儿啊！这就是进府第一晚，我起夜时见到的那身戏服。这些都是在妙云斋里的小楼找到的。奇怪啊，你说这也不像是女人的尺寸啊，莫非云英比寻常女子高大？如果纸人的尺寸是按照云英来做的话，那她的身形应该和甜甜类似。不过这件衣服看上去倒怪像男人穿的。难道是许七言？有这种可能。若是这样的话，我进府第一晚看到那个唱戏的女子，就是许七言假扮。
这个许公子，他的爱好还挺奇特的。大人，啊，哎呦，大人，您这是？你有事说事啊，大人，府上能查的地方全查过了，还是没找到刘氏的尸体。据我这几天的观察，这座府邸外面看小，进屋里看大，估计这府邸里面有密室。曾生，书找到了吗？哦，大人，果然如您所料，在灵州往东郊外的鹿泉宫里找到了这本书《往生圣咒秘法》。这本书我看过，书中讲的是一种往生复活咒，施咒者及其5个命格不同，且都与之拜过天地的新娘，复之以5行相生之道，便能召回心中所想之人，还魂到与被招之人同命格人的身上。来，给我看看。难道是许七言想用娶妻之名来复活云音？昨天我看了所有被害新娘的信息，她们分别是金命、土命、水命、火命、木命。逍遥子，外地来的道士，或许他并不知道此事，也许他正是发现了许七言杀人，才会被许七言灭了口。哎，你不是说你没来过灵州吗？怎么会知道鹿泉宫的事？我之前听说过，当年这个孙承景担任监察御史，巡视灵州时，便下令修筑鹿泉宫，以供百姓朝拜。然而，当地也有官员上书，称鹿泉宫内有人传播邪法，暗罗信众，图谋不轨。只是这些折子都被孙承景压了下来，那些官员或被罢官，或被贬职调任。所以说来到这儿啊，总感觉今天发生的这些事情，或与鹿泉宫有所关联。你们来看啊，这本书提及的火命分为7类，分霹雳火、炉中火、复灯火、天上火、山下火、山头火，还有这个天神火。天神火，天神血火，普照苍穹，既蒙此光，永驻乾坤。天神血火，普照苍穹，既蒙此光，永驻乾坤。对，就是这句话。福来酒楼的杂役在自焚前喊的口号，哎，你们还记得吗？在大牢里的时候，血神教徒们也嚷嚷过类似的。难道是说鹿泉宫也和血神教有关？哎，这么晚了，甜甜怎么还没回来？甜甜什么命格你们知道吗？金命。云音也是金命啊。那从许七言的角度来说，甜甜就是云音还魂的宿体，所以现在甜甜很有可能被他所抓，用来还魂。若是这样的话，甜甜现在应该跟柳氏的尸体藏在了一处。此刻甜甜绝对被关在密室中，可是徐府这么大，我们上哪找密室啊？我知道。走。快进去！娘亲，我不要进去，爹爹有危险，我要去救爹爹。你爹爹可是大将军，武功盖世，
他一定会把那些坏人赶跑的，相信娘亲，啊。走。怎么这么多纸人？而且这些纸人和妙音斋里云音的纸人一模一样。上回棺材里掉出来那个纸人，也长这个模样。甜甜。还有脉搏，应该只是中了迷药。邪法欺我，世间再无云音。多痴情的人呢！李剑兄，这间密室除了你，只有他才知道，所以凶手应该是畏罪自杀了。复活术不行，就失去信仰了，畏罪自杀了。这也太顺了吧！破案不像说书那样一波三折，这应该就是做法失败，心智大乱了。